及时新闻综合报道。明天25日持续受到东北风影响，迎风面低，基隆、宜兰、华东地区降雨几率较高，各地清晨低温约13至18度。白天东北季风转弱，中南部空品不佳，高屏地区空品为红色警示，马祖、金门、中部、云嘉南地区为橘色提醒，其他地区为普通良好。据中央气象局预报，持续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明天全台各地早晚天气偏凉，清晨低温中部以北宜兰地区约13至15度，其他地区约16至18度。白天东北季风减弱，各地天气转为舒适，北部宜兰花莲地区高温约20至22度，中南部台东地区约24至28度，中南部日夜温差大。降雨方面，明天水气仍多，迎风面低，宜兰、基隆地区降雨最为明显，华东地区也有零星雨势，中南部地区则受到东北季风较小，大多为多云，阳光露脸的天气。天气风险公司指出，周日28强冷空气南下，届时全台天气转为湿冷，全台低温将下探11至13度，下周后期低温仍有可能跌破10度，但仍有变数。空气品质方面，受东北季风减弱影响，明天高屏地区因扩散条件不佳为红色警示，对所有族群不健康等级，马祖、金门、中部、云嘉南地区为橘色提醒，对敏感族群不健康等级，北部竹苗及宜兰地区为普通等级，花东、澎湖地区为良好等级。中央气象局也提醒，持续受到东北风影响，今24晚至明25晨，台南以北东半部含绿岛、兰屿、恒春半岛沿海空旷地区及外岛将出现8到10级强阵风，海面上风浪也会增大，海边活动及海上作业请特别注意安全。